花莲县议会建设小组17号进行七星潭大桥智慧站牌、铁路高架、宠物旅游等议题进行考察行程。对于七星潭大桥隔音墙锈蚀、桥下空间再利用，提出了多项的建议。总召谢国荣就指出，七星潭大桥的隔音板安全性以及桥下的空间再利用，需要县府建设处积极处理，并行文国军军备局协调桥下的空间作为停车使用，发挥最大效益。花莲县议会建设小组17号上午是来到了七星潭大桥，并邀集花莲县政府建设处以及军备局进行会勘。由于目前七星潭大桥隔音墙锈蚀斑驳，已严重影响到游客的安全，同时也会勘了桥下军备局闲置的土地是否能够拨用给县府，提供给游客作为停车场来使用。之前有跟军方我们有询问过了，那军方表示说他目前看到这块土地他还是有他们军方的内部使用需求，当时并没有同意。总召谢国荣议员以及李正文议员均指出，七星潭是花莲著名的旅游景区，在设施以及停车空间是否能够有更完善的规划，必须进行多单位的协商，才能够创造更好的旅游环境。七星潭现在规划为差不多是观光景点区了，然后桥下的方面就是说一块土地是不是那个军备局的土地，是不是能拨用到花莲县政府，还是变更为广停用地，让这边可以作为停车场使用。另外一件事情是，就是说那个代地通行的问题，因为里面有两户人家没有办法可以通行，是不是请国有财产局划为3米的土地还是5米的土地，给这些老百姓可以通行？就今天我们考察小组最主要来这边看看我们这个，尤其是我们七星潭身为花莲县的观光景点区，是不是能让游客来到花莲的话有一个停车的好空间。是它桥下这块土地的话，就是我们先把它划分出来，看有多少军备局的土地要退缩，然后作为停车用地。现在由我们县政府来提案出去以后，规划好了以后送给我们这个空心这个单位，然后他送到军备局去，然后希望说军备局能马上来处理，因为它是闲置空间。桥下的这一个区块那个军备局的这个土地事实上是目前的状况是根本都没有使用那当然原则上沟通的诉求，希望能够把这一块桥下的土地未用的部分呢，去做一些这个拨用那还得是按照我们的程序的部分，行政程序的部分往上中央去做一个报备。那当然希望我们国防部针对这一块土地的使用的部分呢，能够这个了解地方的需求。郑宝秀议员对于桥上的隔音墙目前已锈蚀斑驳，担心在强风的吹拂之下容易造成危险，他也呼吁县府建设处是否能够编列相关的预算来进行设施的改善。七星潭大桥真的那个都是那个生锈腐朽的然后也蛮严重的，然后怕那个台风来临的时候那可能会整个会垮下来，会人身安全会受到堪虞的我是希望县政府在这个台风季节来以前，能够尽速将这个大桥的那个隔音墙能够改善，或是先拆下来。但是本席是认为，因为是在海边嘛那个腐朽的比较容易，希望能够做比较不用那么高的隔音墙，水泥这样子就好了，这样是比较一劳永逸。那我们七星潭因为目前这个民宿林立，然后停车问题很多，我是希望军方能够释出善意，桥下能够拨给大家来当停车用。七星潭大桥桥底未善用的土地空间非常的大，土地管理机关横跨军备局、国产署、花莲县政府，在县议会建设小组的协调之下，希望县府能够统筹函文相关单位进行协调，活化闲置空间，为七星潭风景区提供更好的旅游空间以及服务设施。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